年轻时，好不好？这首歌呢叫做 One Day When We Were Young， 哈、哦，来跟大家分享。今天也有准备呢一首日语的，比较慢一点的哈、哦，等一下大家期待一下、哦、好听的歌曲哈、哦。先来在第二首轻快的歌曲 One Day When We Were Young， 谢谢。打节拍一下，恰恰恰恰蹦恰恰。One day， 这个蹦恰恰蹦恰恰啊，这个好像也是圆舞曲节奏的歌曲哈、啊。One day when we were young 哈、啊，接下来呢？哦，我今天有准备很多呢新的歌啊。我们先来一首这个歌曲，大家比较期待的好不好？这首歌呢是最近非常非常红的一首歌，叫做《First Love》哈、啊，是一个电影呢《初恋》。他的主题曲《First Love》，那其实这首歌呢，在早期是就已经被已经呢广为流传，只是呢最近又红起来。好、哦，那因为我会知道这首歌呢，是因为呢我不是看这个电影啦，哦，但是我是在练习，有一个偶像叫做 David Sambon， 然后我都会练他的歌曲。但是呢 ，David Sambon 有跟这一位作曲者《First Love》的作曲者哈、哦，好像哪个女生帮我看一下，有没有朋友知道名字的啊、哦？查一下。哦、合作、哦、有合作这首 First Love， 所以呢我有练了一下、哦、那时候就练起来，只是呢不常严重。那我跟大家呢来分享这首 First Love、哦、也是呢很多朋友最近呢很喜爱的一首歌。赶快我看一下呢有没有朋友知道那个女主唱什么名字啊？啊？
宇多田，哎，对对对对对，什么多田的也想不起来，哎，多多，啊，宇多多，啊，宇多田哈，宇多田光都可以啊，和跟 Davidson 梦有合作的这首歌，然后呢，我听了，哎，非常好听，但是你们等一下听到的会是萨克斯风的版本哈，因为我不会唱日语，啊。我是有听很多朋友呢这个翻唱，但是我不会唱日语哈，所以呢就用萨克斯风的来诠释一下哈。那等一下呢再接着快的歌哈，两首两首这样轮替哈，掌声鼓励。First Love。好，一首呢 ，First Love 哈，就是加上呢萨克斯风的一点和音，哦，这我都吹这个
伴奏，这个在后面哈、哦。这大家听到呢，有两部的这个萨克斯风啊。那有些朋友呢，有在像我一样有在玩音乐的朋友，其实就知道哈、哦。大家如果有喜欢，我会把这首歌呢 PO 到 YouTube， 然后呢，我分别呢把那些伴奏的萨克斯风呢做一个环绕啊、哦。所以呢，大家如果有在听我的这个 YouTube 音乐的时候呢，我做这首歌呢做了九个小时左右。嗯，再包括吹奏，所以呢，我就把它萨克斯风的和音放在呢左右两侧的这个环绕，然后主萨克斯风的放在中间啊、嗯，形成了这个听起来比较饱满，然后呢加上伴奏的一个感觉啊。如果大家呢如果有兴趣听这首歌呢，可以用耳机或者是你在车上用音响听呢，这个声音才听得出来啊。如果你用手机呢，你就听不出我们的有的用心哈啊。我很多歌曲呢其实都是有时候呢做一个巧思或者做一个变化。但是如果你只用手机听呢，可能就没有办法听出细节。希望大家呢，帮我听歌之外呢，是听的是好的哈、加上呢要帮我呢分享一下哈、分享一下。如果你觉得听的好听，帮我分享出去一下好吗？好，谢谢大家哈、谢谢大家。接下来呢。